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那这部影片是这个频道的第一支影片，My Top 5 Let's Pick Up 2021。如果你常常在看外国的影片，你应该常常看到 LPU 这3个字，这其实就是 Let's Pick Up This， 就是近期购入。所以这个影片就是要分享我2021年到目前为止都买了些什么鞋。第一双，看这个鞋盒就知道了。Cloud Air Max 1死亡之吻 Kiss of Days， 认识我的人都知道 Cloud 还有陈冠希在我心中的影响力，这其实是我来巴黎的原因嘛。这双鞋其实是2006年的复刻版，我当时就是已经造成了一波轰动，如果跟我年纪差不多的人应该都还记得。反正我当时是买不起。这次这双鞋在设计上几乎是一模一样，因为你看这个外形。然后再看原版，如果不仔细看，几乎找不出什么差别。那在这边就跟大家介绍一下有区别的部分吧。那第一个就是它的色泽比原版的再稍微暗一点，就是如果你有看过原版或是穿过原版，比较能看得出来。但我觉得这个不是什么太大的差异。再来就是鞋头透气孔的部分也比较不一样，因为原版是没有这些透气孔，透气孔用意其实是想要改良它最大的弊病，因为这个地方是透明，是塑胶，穿上去就会起雾。你穿袜子不穿袜子都起雾，因为脚有热度嘛，有热气就会使这边起雾，起雾久了之后这一片就会变得难看。那我老实说，我觉得他加了这个透气孔其实一点帮助都没有，因为我穿上了还是起雾。这双鞋其实不只是在亚洲红而已，当时在欧洲就是2006年发售的那个时候，我这边的朋友聊过，就是 Air Max 1其实在欧洲当时是一个像是现在的 Dunk 这样子，就是最热门的鞋款之一。那自然而然这个联名在欧洲这边造成了一波轰动。我朋友跟我说，这是他们那时候最神的一双 Air Max 1。再来是后跟的部分，给大家看2只吧。这个后跟的部分呢，也跟当初不一样，这应该是最大的不一样，因为当初原本的后跟是橘色的，但是这个2021年版本呢，它做成了红色，而且是 3M 反光的材质。然后再说旁边这个刺绣绳结的部分也比以前的密集，那我觉得这个版本比较好看，可能因为我也只有这个版本。其实我还挺喜欢这双鞋的概念因为这双鞋主要的概念就是经络图嘛。针灸的经络图，你看鞋底的部分，在中医的角度，如果你把人比喻成树的话，我们的脚掌还有脚趾就是树的根，那也就是吸收养分与精华的来源嘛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比喻不只是把中医文化带到球鞋里面，同时也因为这个会让更多外国人去认识亚洲的文化。所以这个理念是我最喜欢陈冠希的一个部分，因为他一直在为了中国风做努力，虽然有时候就是换个丝绸的颜色什么什么，但是不管怎么样，人家至少有在做，对不对？那这就是我要分享的第一双鞋啦。再来要介绍的是第2双鞋，看这个鞋盒就知道我要拿出来的是一双 Dunk。那这双呢就是 Dunk Low Pro VX 1000 ISO。我想先讲一下 ISO 这个部分。ISO 其实就是 In Store Only 的缩写啦。有关注的人应该都知道 Dunk 其实分得挺细的。那它有一个支线就叫 ISO， 那它就只会在滑板店发售，它不会在 Sneakers 或 Nike 的网站或者是其他 retailer 发售。那我觉得相对来说这应该算是比较稀有的，但是通常 ISO 的款式都是一些比较冷门的，像是高筒的 Midnight Navy 啊，或是全黑的这种。比较没乏人问津吧，但是这一双我觉得就很出色了。这双可能算是近期 ISO 系列最热门的一双吧。那也是我最喜欢的，因为本身是一双滑板鞋。那 VX 1000对于滑板人很重要的一台摄影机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概念就相当的 match 嘛。那虽然我滑板滑的也不好，但是我还蛮喜欢这个文化的，所以我对 VX 1000稍微做了一点研究。那 VX 1000在1995年发售之后，就吊打了其他所有同期近期的产品，
因为 VX1000它定价虽然是$3500，它是第一款以普通人作为目标客户的便携式摄影机，然后它很容易操作，而且它很耐操，因为它的金属外壳外面就是重要的部分都还有黑色的塑胶去保护，然后方便携带。因为 VX1000长这个样子，这边有个把手，那你滑板的时候，你知道滑板人怎么拍影片吗？比如说他前面的你要拍的人他在做招，其实你大部分都是得跟着滑，或者你跑着跟着他，是一样意思，你都得方便拿着跟着跑才有办法录。但 VX1000刚好满足了这个要求。那这双鞋在设计概念上，其实就是把整台 VX1000的配色以及按钮的设计移植到了 Dunk Pro 的鞋型上面。那你可以看到这边这些，包括 Nike 勾勾上面这个，都是 Sony VX1000英文版本的按钮，然后以及它的经典配色黑灰白。那我觉得这双鞋就是对滑板人来说是非常有意义的，我觉得也算是值得购买，因为黑灰白也很好做到黑嘛，就是不会太亮，然后很基本的颜色。这双鞋可能在我心目中成为今年我最喜欢的Dunk，因为目前我看了其他的，我没有比这个更喜欢的。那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的就不是球鞋了，是一双 Maison Margiela 的 Sierra Coated Leather Boots。然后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设计。其实有在关注 Margiela 这个牌子的人，都蛮常看到 Margiela 他们用这种上漆之后再刷旧，去应用在很多球鞋上，像他们经典的 Tabi Boots 或者是 Replica 都有这种类似的鞋款。我记得在2012年 Margiela 跟 H&M 联名，他们也出了一双将近一模一样，好像没有跟吧，但是外形是一样的鞋款，这算是他们一个蛮经典的东西。打折的价格购入，我觉得我也是花得挺值得的，算是我觉得我这次打折季买到最划算的一个东西。讲一讲巴黎的打折季吧。巴黎打折季跟台湾比较不一样，因为我在台湾看到的就是像三井奥莱这种，大概都是8折啊、7折，或者什么年中庆都是这个价格。但在巴黎只要一到打折季，他们有很多热身，什么 Mid Season Sale 啊，然后 Pre Sale， 然后再来才是真正的打折季。到真正的打折季之后呢，就是减50%半价起跳，然后甚至你可以碰到就是3折，然后再5折折上折之后，如果你有认识的员工，还可以再用员工折扣，所以你真的是有机会用将近1折的价格去买设计师品牌的东西。我觉得这个是挺划算的，就算是捡漏，当然你不一定可以遇到你想要买的或是你喜欢的东西，但你从这些东西挑，还是都能挑到点什么。像是这种，就是算是我今年打折季买到最划算的一个东西吧，我觉得。那我相信很多人都对这个方面，就是打折这个方面蛮有兴趣的。那未来我应该在下一次打折季，估计是7月、8月，我也会做一期打折季的 vlog， 然后让大家看看巴黎人到底对打折季有多疯狂。那最后2双鞋，我想跟大家一起做介绍，大家应该也知道为什么了吧？因为都是 Kobe Bryant 的鞋款。身为一个17年 Kobe Bryant 铁粉，那去年在年初发生的这个事件啊，再加上疫情，去年真的是让很多 Kobe 的粉丝都蛮难过的吧。尤其是我记得去年1月事发的那个时候，我刚好回台湾过年，我那时候还打算买一双 Kobe 是 Undefeated 公路配色，就是字母哥的配色。那时候我记得就是状况好一点的，大概6-7千块台币都有人在卖。我想说这个价格我觉得还 OK 嘛，就准备要买一双，结果 Kobe 就过世了。突然之间 ，Kobe 所有的球衣啊、球鞋都变得非常非常贵。那我个人是蛮反对这种恶意炒作的我不是反对炒鞋，我是反对恶意炒作，因为 Kobe 的球鞋在他过世之前全部都是净打折的。我不知道在台湾，但我记得而已，反正不是净打折也是原价吧，就Kobe 1嘛，不是复刻了很多嘛。那在这边 Kobe 1那时候全部都是进 Nike Factory Store， 就是你大概100欧出头的，或是甚至更低，有时候还要折上折，都可以买到的鞋。那 Kobe 过世，所有 Kobe 鞋款全部变超级贵，就是正代的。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恶意炒作，因为原本并没有这个价值。如果平常在关注得物或者绿茶的人，就可以看到大量购买 Kobe 的鞋，所以它价格一下就上来了，因为就变成只有他有嘛。我是不太推崇这个行为，因为发死人财嘛，肯定没什么好报。那
但你如果是炒一般的鞋就不一样，因为一般的鞋其实就是一个市场供需的需求。那现在说这双 Kobe 6啊 ，Kobe 6 Grinch 啊 ，Grinch 是因为它的配色跟那个电影的小怪物的颜色基本上是一致的。那它是2020年在圣诞节的时候发售的，在10年前2010年的时候 ，Kobe 就是穿了这一双，打了圣诞大战，是跟热火队打吧，然后忘记赢还是输了，但是这双鞋在当时也是挺热门的一双篮球鞋吧。那这双鞋基本上外形跟当年的版本是一模一样的，就是连颜色上都没有什么差异。但是我上网查了一下资料，说他们在前掌做了 Air Turbo 的气垫嘛，然后还有后掌改良了这个科技棉，这个润的部分改良了科技棉，使它在实战的时候的反馈性跟回弹性更强。因为我自己是当年没有穿过，现在我也不打算穿它去打球，所以我没办法给大家做比较。那就是跟大家纯分享一下这双鞋我舍不得打球啊，到时候也是穿一穿走路。Kobe 6的型我觉得算是能拿来做搭配，夏天你可以做点亮色系的搭配，蛮不错的。下一双看这个型，老屁股应该都很了解，就是 Kobe 的算是第一双 Nike 的签名球鞋 2K5。那先讲一下我怎么买到的，因为这双鞋我其实一直在等它复刻，但是 Nike 复刻了很多款2K4，就是不复刻2K5，所以我等不及了，我就在这边类似虾皮的 APP 吧，我就在上面逛，然后我就找到了一双我的码，然后我看它照片上它的成色还蛮好的，用很便宜的价格，大概40-50欧左右，我就把它买下来，然后我想说就可以做纪念嘛。那收到没想到还真的还能穿，就是其实以它的年纪来说，05年到现在，它算是保存的蛮好的，也没有说氧化还是怎么样。当年 Kobe 是在2004年加入 Nike 的阵营 ，Nike 已经有 Vince Carter 了，那 Vince Carter 当时代言的鞋款就是 Sharks 系列 ，Nike 就是想要做这种市场策略，就是你只要看到 Sharks， 你就会想到 Vince Carter， 那他同样想要把这一套策略套用在 Kobe 身上。所以他想要让 Kobe 代言这个 Clutch 系列嘛，所以不管是2K4还是2K5，到当时都是红极一时的篮球鞋。我妈就是工作需求，她去了美国回来，帮我带了一双灰色的明星赛配色，然后我国中穿在学校，我就觉得我走路有风，就是感觉大家都在看我的鞋一样。虽然打的也不怎么样了，但是妈的我鞋就是屌啊！这个科技就 Clutch， 它字面上的意思就是带条拖鞋。因为这样子，所以2K4、2K5都有这个绑带的设计，让我印象很深刻的一双篮球鞋。我觉得这个在台湾应该蛮难买到的吧。我就是目前啊，除非它复刻，然后还是个湖人主场配色，对不对？好吧，那我的2021 Top 5 Let's Pick Up Shoes 到目前为止就分享结束了。我不知道各位观众今年到目前为止都买了些什么鞋，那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们做分享。那这也是我第一支影片嘛，我希望如果大家有觉得有什么做的不好，需要改进的部分，那就直接留言跟我说，希望能汲取大家的建议去做改善啦。毕竟是第一支影片。那今天的影片到目前结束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